这边要不要给我换一根长点的线呀、啊？它就在我脚底下，我怕那个。这个就放后面扎到后面就行了。它的线也够长，但是太长的话你又。对，我就是说我别碰着这个接头。嗯，能稍微注意一点吗？我这就是昨天，它本来线全都是在前面接着，然后我就伸脚总是会扫着这个线，总是扫我腿嘛。我说我把它挪到后面去，结果就没信号了。主要是让开这个接头。那接头都是大概都是零度产品。不管怎么接它都是要这个接头大概都是1米左右。